山图尔台风来势汹汹，带来强风豪雨。疾管署提醒，感染钩端螺旋体病、类鼻疽疾、登革热的风险增加。台风过后的一周是防治登革热的关键时期，尤其南部民众要留意天沟与屋后沟这些容易忽略的积水处，清理时应穿戴雨鞋、防水手套及口罩，避免受伤或接触到污水。另外，类鼻疽是一种可能致命的传染病，台风过后病菌更容易暴露在空气中，尤其是慢性病患者一旦感染，重症风险高。疾管署建议台风期间应避免开窗，并在室内佩戴口罩，以避免吸入病菌。如果出现相关症状，特别是高风险族群，要尽快就医。